也不懂谁演的好演的不好，他在这边记，观众给我们鼓一次掌，我们提5块钱。啊，嗯、啊，对，主动要的这次不算啊。上次我录了3次像，我算了一下，你们鼓了12次掌，3次，一共可苦了一天。哎呀，差不多，再整老板破产了，这是。可以了。但是我坚信一点，小时候我奶跟我说了，找人给我算过命，大师说了，此子命中贵不可言，远远有成，事业有成，必定大富大贵之命。长大我是用实力在告诉我奶，封建迷信靠不住啊。但是我坚信一点，我能成功。我跟你们不一样，你们双11在家干嘛？网购对吧？我从来不猜疑，不是因为我与众不同，是因为我穷，因为我家没网，网费挺贵的。网购我告诉你们不靠谱。前两天小一跟我说，你养鹦鹉能挣钱啊，200块钱买回来，养会说话了能挣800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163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163379。有时候我多么希望我卡里边的钱呢、啊，他们能彼此相爱结婚，然后生好多好多小宝宝。但是他们总像不孕不育似的，没招。现在到了过年了，眼瞅你们都得回家吧，像我们这类人不好意思回家，你怎么回呀？出来10好几年了，一事无成，没钱没事业，你回去丢人不？你们回去坐什么车？你们坐高铁，要不你们坐什么远卧硬卧？我硬站，每次站20几个小时。那今天我学精了，我不过年回去了，我这么急干什么？早回晚回不都是回？我今天提前回，我前两天我就回家了，我去买票，我这么多年我终于买着座了，我拿着座眼泪我都掉下来了。我上车我看人真少，真爽啊！啊，我一看有个姑娘长得特别漂亮，大个干净白，坐我座上，这是老天赐给我的爱情吗？啊！